我洗会儿间住院去了，我回赶拿点儿换洗的氧裤儿。真的你不去嘛？要不？啊？你不去嘛？你就在屋头跟奶奶在屋嘛？那你听话哈，听没有？你这样要开慢点哈。别东西掉了就不行了呀。不会掉的，放在那里。说完就掉了呀。哇，丫头，你看都天黑了，你看到了吗？我早就说天黑了，你没听到说吗？我没听到。那你为什么还回答我呢？我说天黑了。看到没？这些灯光漂亮吗？漂亮是漂亮，但是可以主持的这是灯光可以主持是彩虹色的。到了吗？到了，快点走，拉住屁股，拉住屁股，这边，拉住。我长得那么笨。都黑了，别人都休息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还有人里边。他们都睡觉了。你看那里有人。晚上还要说无话就咳肺炎咳。肺炎啊？是不是咳很了？那说严重很。掉水没嘛你？掉了水的，就说这个无号的。那是氧气啊？无号，化痰的那个无。应该不要带了来着。阿姨自己要来。不要来呀！不要起口哨哈。今天是不能起口哨的。他在化痰，他喉咙这边有痰，晓得不嘛？你上课我还有你也吃油。你不要跟他说话，他现在要治疗。他现在就可以这样说的。这个感觉像那个灭火一样，是吧？那个是氧气瓶。他像不像在抽烟了？像。但是抽烟的东西会得长呢，对的嘛。抽烟会出这个的。今天来的时候没吃晚饭，所以说我2个出去先吃点儿。下来的时候，他妈已经吃过了。我太饿了。没有吗？等一下多吃点。是几号啊3号。我想吃1号。就在这里。医生说先住2天院观察会儿，看一下会不会有好转。因为这段时间这个天气变化会导致这个很容易感冒，所以朋友们都要注意身体，千万不要感冒了。我是来了。干啥？要不然？走，我们吃完饭去看一下，妈妈就回家了，好不好？啊？好。把口罩戴起，我们进医院。那为什么你不戴？我马上戴呀。吃饱了没有？吃饱了。那吃2碗没关系。只能够啊。好厉害。都吃完了。他是没开空调嘎。没有开空调，开个透不过气。你们门不敢关哦。
可以关。你这关了这个你这没窗子的这空屋，它这高点有窗子没得哦？没得。啊，所以说不要那种不要关门。这是爸爸吃的香。嗯。冰箱。爸爸。嗯。